1月24日，9条重磅消息登场。第一条，英国已在卡塔尔乌百德基地部署了台风战斗机，可能美国对伊朗发动袭击后，英国也直接参与对伊朗的打击。第二条，格陵兰岛的丹麦士兵据称携带了实弹，并接到命令，如果美国进攻格陵兰岛，将立即反击。第六条，印度也开始减持美债行列。印度持有的美国国债已降至5年来的最低水平，降至1740亿美元，较2023年下降了26%。第三条，加拿大总理卡尼本周在瑞士达沃斯发表重要演讲后，美总统特朗普称不再邀请加拿大加入他的和平委员会。第四条，以色列媒体报道，预计美国将在未来几天内完成在整个中东地区的准备工作，应对可能对伊朗发动的袭击。第五条，高市扫描内阁于周五正式解散众议院，并宣布将于2月8日举行提前大选。4位前首相同时现身。第六条，普京表示愿向特朗普提议的和平委员会提供10亿美元，但需从被美冻结的俄资产中拨付。特朗普回应称该提议有意思。第七条，柬埔寨首相洪马奈表示，针对全国范围内网络诈骗，将部署新一轮全面清剿行动。第八条，乌克兰、美国和俄罗斯代表团将于23日和24日在阿联酋阿布扎比举行会谈，讨论领土问题。第九条，特朗普称将于4月访问中国。外交部表示，中美关系稳定发展符合两国人民共同利益，也符合国际社会共同期待。元首外交对中美关系发挥着不可替代的引领作用。